啤酒加鸡蛋，你能想象出是什么味道吗？往里打入7个鸡蛋，倒入啤酒150毫升左右，用力的搅打，搅打出绵密的气泡。边搅拌边倒入面粉里，浓稠度大约和酸奶一样就差不多了。油温升高下锅炸，稍微定型了再放下一个，这样两个不容易粘在一起。一面炸至金黄就可以发面啦。要炸到像这样表面微焦，口感才好。家里还剩点葡萄，来杯葡萄养乐多，放入柠檬、青柠、冰块，倒入气泡水，插入一杯养乐多。鸡蛋泡泡也炸好了。像我比较喜欢吃辣椒面，不喜欢吃辣的也可以撒点椒盐哦，真的特别的香，尤其是爱吃炸蛋的可千万不要错过。里面是这种多孔结构，非常的蓬松，吃起来不会有啤酒的苦味，反而有股麦芽的香气。沾点番茄酱，真的是又简单又好吃。一口鸡蛋泡泡，一口葡萄养乐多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